手机不插充电器，居然自己能给自己充电。来看一下，写的是不插充电器显示充电，需要保留资料。那这个手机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是一款爱酷的手机，描述是不插充电器就显示充电。那手机显示充电到底能不能充进去电，这是两回事，对吧？如果说显示充电并且能够充进去电的情况下，那这个手机不是故障，对不对？变成了一个优势。当我们将手机插入充电器之后，看一下手机是没有任何反应的，那我们接下来要进行拆机，看一下内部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拆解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观察到手机内部其实还是比较干净的，应该是没有维修过，因为没有留下任何的灰尘和指纹的痕迹。我们来看一下主板，确确实实也没有维修过。先对主板通电来看一下，主板目前呢是没有漏电。我们按一下开机键，电流呢是这样的，这个电流手机应该是可以开机的。我们先将手机电池激活扣回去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神奇的一幕出现了啊！手机屏幕上出现了一个闪电的标志，应该是电量不够。但是手机我们没有插充电器，也没有连接无线充电，自动出现了一个1%电量的一个标识。手机的故障目前我们已经看到了，就是自动显示充电，没有插充电器，自动显示充电。先将手机的外部配件，也就是它的尾插接口排线不装，我们再次扣回去电池看一下，故障是依旧的，还是显示充电标志，就说明这个手机的自动充电故障出现在手机的主板上，并不是它的外部配件导致的。手机的故障我们已经锁定了，就是出现在手机的主板上。那这个时候肯定有人要问了，手机既然显示自动充电，到底能不能把电量充到手机的电池里面呢？答案是非常确定的，是不可以的。这个就是主板自身出现问题，导致自身误判，出现了这种假充电的迹象，并不能真正的将电量充到手机的电池里面。当我们打开这个屏幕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颗 IC 周边居然有吸球冒出。仔细观察过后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颗 IC 表面其实有烧糊的迹象，轻轻的挑动它上面的这个贴纸，贴纸已经烧糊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将这个 IC 拆除，看一下到底是不是它损坏导致主板出现这种自动充电的故障。像这种芯片本身烧坏，我们在拆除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加点小心，不能大力出奇迹，有可能大力出奇迹导致下面焊盘损坏严重。但是这个机器呢非常的幸运，我们拆掉之后可以看到焊盘下面还是比较完整的，没有彻底损坏。那这个手机我们将这个损坏的芯片拆掉，到底能不能修复自动充电的问题，一会儿呢咱们就马上可以测试了。先将底角的焊盘吸平，然后清洗干净，主板冷却之后，我们来装回机壳，再次进行测试。顺便我们也来测试一下这个手机主板不装这颗 IC 到底能不能开机。好了，扣上电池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呢没有出现自动充电的情况。我们插入充电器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呢出现了充电标识，那我们再次拔掉，充电标志呢稍等了一会儿消失了。再次插入充电器，可以看一下成功出现了充电的标识。那这个自动充电的故障咱们目前呢就已经排查好了。那这台手机出现这种自动充电的情况，就是主板上一颗芯片损坏导致的。将之前我们拆掉的芯片重新安装回一个全新的芯片，安装好了清洗干净，我们再次来进行装机测试。像这个手机呢是粉丝快递邮寄过来我们这边维修的，所以呢我们修好之后会对手机进行多次的反复测试，以确保手机能够正常运行，并且呢解除了手机真正的故障，才会给粉丝邮寄回去。我猜大家肯定是没有想到吧，主板上一颗小小的芯片损坏居然会有这么大的影响。这台手机出现自动充电的故障也是够奇葩的，大家还见过哪些奇葩的故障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